净土宗比密宗还要殊胜，还要方便。啊，密宗的仪轨很多，啊，学起来也很麻烦。啊，没有净土宗这一句“南无阿弥陀佛”，你看多方便，什么时候都可以念。啊，大声念、小声念，啊，在心里头默念都可以。啊，这是最方便的一个方法，最容易学，成就最高。啊，这念主要记住，要把这一句阿弥陀佛代替我们所有一切的妄念。念佛真正的目标在此地，要不念佛就胡思乱想啊！把这些杂乱的念头用一句佛号取而代之，这叫念佛。念念都是阿弥陀佛，除了阿弥陀佛之外，没有别的妄念。啊，别的妄念才起来，不管它是善念是恶念，没关系，就不要理它，马上换成阿弥陀佛，妙就妙在此地啊。啊，释迦牟尼佛怎么成佛的？念佛成佛的，这他自己说的。啊，跟教下所讲的道理完全相应。啊，一切法从心想生嘛。那我心里面想佛，他就成佛了；心里想菩萨，他就成菩萨了。啊，心里面天天想发财，这不好。那为什么呢？发财的果报是恶鬼道。贪财嘛，贪心嘛，贪心多恶鬼呀！啊，嗔恚多地狱啊，愚痴多畜生呐！啊，你看这个时候我们正报啊，三毒烦恼啊。啊，如果我们念念跟三毒跟贪嗔痴相应，那你的前途是一片黑暗，你到三恶道去了。啊，所以佛教我们这个方法多妙啊！啊，无论是贪念、嗔念、痴念，念才起就阿弥陀佛。念到的时候不起念也是阿弥陀佛啊，心里面除了阿弥陀佛之外什么都没有，你成功了，你得念佛三昧了啊。得念佛三昧哪有不往生的道理呢？